咱们凯迪车主一定要注意，新车提回家第一件事不是贴玻璃膜，也不是贴这一装汽车脚垫，而是赶紧安一个出风口保护罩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我们先把座椅往前移，然后来到后排看一下，咱们主副驾驶下面有2个隐藏的出风口，这么大的口子就直接裸露在外，没有一点防护措施，如果有杂物或者鞋底的小石子掉进去，那就很难拿出来，而且还会出现异响，想要拿出来就必须拆座椅拆地毯，那样很麻烦。所以为了防止这样的事情发生，我安排了一对这个出风口保护罩，它是原车比例制作的，形状大小设计的刚刚好，咱们直接对准位置套上去即可。做完以后就不怕小石子或杂物掉进去了，还是建议车友们都趁早安排上，防止异响。有需要的点视频左下角链接。